花莲县长徐祯蔚将赴中华国校召开社会救助说明会，率领各局处首长，并且针对受灾户说明立即救助措施，同时也听取受灾户的需求。因花莲县3号发生瑞士规模 7.2 地震，造成多处大楼民宅受损，无法居住。县长徐祯蔚4号协同立委傅坤奇，率县府团队前往中华国小、花莲国中办理赈灾救助说明会，向收容所受灾民众报告灾后相关政策以及补助。赈灾救助基金核发的说明里面的第四条，它有一个安迁救助的部分，这个部分就可以让我们的乡亲在短期里面，你可以先去找租屋，然后来居住。哦，这个部分，这个一人是2万块钱，那一户以5人为上限是10万块钱，这个到时候也会由我们的乡镇市公所来认定来核发。哦，那如果乡镇市公所核发不足了，花莲县政府会接续来接棒，因为公部门的经费就是如此。如果乡镇市公所的灾准金用完了，才能动用到花莲县政府的灾准金，这都有一个上级单位的监督机制，不是花莲县政府监督，而是主机总处监督的。所以这个部分要跟我们的乡亲说。现在徐总表示，目前透过旅馆工会每一个住宿业者提供3日的免费住宿，已经交由花莲市以及吉安乡办理了。为了红灯户若需要找临时租屋，将得以安迁救助方式协助乡亲在短时间内租屋安居，补助金额1人最高2万元，一户5人最高上限10万元，帮助红灯户先找寻住所渡过难关。记者九王一，欢迎收报道。